货车才刚经过弯道，开始有些漂移，甚至直接转向，失控撞击车道标志杆后，360度旋转，标志杆瞬间倒下，当场砸中路过的小客车。听到说有车子撞到的声音，很大声，应该车子是有问题，或者是打滑。很恐怖的，这个铁路怎么会这样倒下来的？很恐怖啊！我在看半天，看了快半个小时多。肇事货车驾驶头部和脚部受伤送医，挡风玻璃破裂，车头毁损；而小客车则是引擎盖受损，车主没大碍。而在台北大同区凉州街，其实才刚通过，但没过多久，一旁巨大的路树居然突然倒塌，差点砸到人。因为在内湖区文德路，路树横躺在路面，占据整个车道，完全没办法通行。远景徒手搬掉树枝，由于倒塌的是50年老榕树，经不起强风吹袭，一瞬间也将电线给扯断，造成周边住户500多户停电。从下午到凌晨，住户抱怨连连。凯米台风入侵，为双北带来严重灾情。财经新闻郭元松、陈怡轩台北采访报道。